不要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这车可能送不回去，你没法去你家。哦，那没事儿，哥，没事，不方便，那我先走啊。不是，我的意思说不是心疼油钱啥的，那不是咋的？而是你这么漂亮的仙女家都在天上呀，我这开个汽车上不去，我得开飞机呀。哥，你还怪会说话的啊，怪会说话的。那咋了？你这样不好吧？咋不好？这都有女朋友了，歹对人家一心一意的，你不能这样。我没有呀，我单身。你单身啊？啊？真的假的？咋了？我这一上你车，闻见一股那种女士香水味，咋单身呢？妹妹，你想太多了。那香是我在车里放的这个电子车载香薰。车载香薰？嗯呢。还这冒烟儿？哎呀，冒烟吗？一见仙女这自动吞云吐雾的是吗？这好香啊！它就是我放车里除臭增香遮我的二手烟味了。这好高级啊！这个我第一次见这个。对，电动的。喜欢啊。喜欢。我也挺喜欢你的。这个就是爱情。